是一名16岁林姓女子，跟着家人搭游览车到台南吃喜酒，而在国道3号后龙路段突然阵痛，家人赶紧通呼了救护人员来协助，小妈妈被送往了苗栗的医院，顺利产下一子。详细状况连线的记者卓一姿。而主播跟观众可以看到，救护车呢是赶紧的开到医院哦，因为救护车里面呢有一位即将快要生产的孕妇哦。那么救护人员呢是赶紧将担架上即将要生产的孕妇呢推进急诊室来进行生产的手术哦。可以看到孕妇呢虽然快要生产了，但是她的表情呢还是相当的镇定，因为这是她第二胎。我们来看一下收走的画面。深呼吸。第二胎哦，哇，你要去哪里？本来要去哪里的？我本来要去台南。我老婆那个，那个在游览车突然肚子痛，就下这边是后龙交流，对，后龙下乳道。哦。那由于这名产妇呢是今天一大早搭乘游览车要从新竹呢到台南来参加姑姑女儿的婚礼，但没想到到国道三号的后龙路段的时候呢突然的阵痛，那么家人呢是连忙通知119，那是被送往苗栗市的大千医院来进行生产。那么差不多是在下午2点多左右的时候呢是顺利的产下3200公克的小男婴，对这一家人来说可以说是双喜临门。以上是掌握到最新情形，主播。好了，现在一次看到这位16岁小妈妈在国道上阵痛紧急送医，剩下产顺利。